2022年，首部关于盗墓题材的电影上线了。这部电影没有和其他常规电影去盗墓，然后遇见怪兽进行一番大战。当然，这里面怪物的元素还是没有少的。俗话说，事有反常必有妖。作为盗墓的九门，每一门都有自己的绝活。其中，盗墓一族的东北张家身体异于常人，尤其是在发狂状态之下，简直就是一个霸道的坦克，谁都无法逃脱碾压。原因就是当年在倒斗时得到了奇遇，血脉发生了改变，这也引起了日本人的觊觎。在汉奸左千枝的主导之下，他们捉获了张家人进行研究。张启山在父亲被搞死后，自己侥幸逃了出来，红了军，后来来到长沙做了守卫军副官。在澡堂里，他找上了自己的第一个仇人，当年就是他拦住了自己去救父亲的去路。在澡堂里，张启山的好身材连强壮男都忍不住多看两眼，结果就看到了张启山身上浮现出了猛虎纹身。他震惊了，刚想问张启山是在哪家店里做的，张启山直接就一拳勾上了他。壮汉也不是善茬，最喜欢用手掐脖子，张启山被他活生生提了起来。他一招双风灌太阳穴，就让壮汉晕会儿，标指插喉，紧追其后，小毛巾反勒对方脖子，壮汉就被张启山来了个360度原地翻转到了另一边的水池。话说汉奸左千枝虽然坏事做尽，居然没有受到什么惩罚，而且在当今还升职了，成了长沙城的最高指挥官。张启山既然盯上了他，怎么又不了解他的实力呢？但是要干掉老总，得先除掉他的手下，尤其是一个同样经过血脉试验改造的杀手。这人以杀人为乐，左千枝得知有人拥有能扳倒自己的账本，就找上门去，指使手下杀人狂大开杀戒。普通人哪里是对手，这个家伙很不好对付。张启山要想完全的扳倒左千枝，就得需要这账本。他本人以副官的身份首次去见老总，派了张日山和账本管理者见面。他不知道那家人早就被杀光了。张日山遇上了埋伏在那里的杀人狂，深夜里黑灯瞎火的，张日山不是此人的对手，幸好张启山赶到，张日山才没有挂掉。在交战中，杀人狂被张启山打伤了，紧追不舍的张启山在追到一个剧院时失去了此人的踪迹。这剧院非同小可，是二月红家开的，也是盗墓中的豪门。张启山由此和二月红认识，别看二月红是个蛋饺，身手也是非常的厉害，但他有个缺点，那就是他是个猫奴，爱毛成痴。他父亲红门老大不让养，于是两人就做了交易，张启山帮他养猫，他帮张启山抓那个杀人狂。杀人狂非常喜欢杀青楼女子，晚上就像个幽灵一般的晃悠，专找落单的女子。今夜他盯上了一个红衣女子，等到这个女人转过头来，才发现我勒个去，是个女装大佬。杀人狂还没来得及呕吐，就被张启山和二月红堵住了。在这两大高手面前，他只能被狂虐了。就算他能飞起来飞檐走壁，二月红手里的奇异飞丝也不是吃干饭，直接就跟套圈一般轻松套住了他。你跑啊！干掉了这个家伙，张启山面对的最大敌人就是那个左千枝。后面的故事就比较复杂一点了。左千枝通过账本利用了二月红的父亲，将二月红的父亲拉下了水。等到二月红的父亲发现自己保存的账本有问题之时，已经晚了。这下好了，二月红和张启山一样都有了杀父之仇了。两人联手对付老左，老左不是善茬，以终极 boss 的形象出现。他之前的研究也不是白研究的，他存储了可以让身体变异的血清，直接注入了体内，化身成了进击的巨人，子弹都不行。当然了，量大就受不了了，让这两个对自己身手自信心爆棚的年轻新锐高手很受挫折啊。话说回来，正义终究会战胜邪恶，故事是发生在九门之前，张启山也是因为此事之后才整合了九门的力量，这才有了后来的老九门。从打斗设计到故事安排还是比较合理的，主要还是年轻的面孔让人感到比较新鲜啊。